谢谢这个中国民主党主席王俊涛先生，谢谢中国民主党美国委员会主席宋楚瑜先生，谢谢在座的各位，给我这样一个机会，能够来让大家叙述王敏章在狱中的情况，开展这样一个营救王敏章的活动。大家看到我穿的这个 T 恤的，是王敏章当年在美国监养的一个照片。可是王敏章坐牢11年，已经不再是英姿焕发、神采奕奕的王敏章了。他已经65周岁，他已经变得老态龙钟，走路需要扶着墙，有时候会非常歇斯底里的发作，对家属发火。他已经为他的理想，为他的奋斗，为他的梦想，付出了30年的心血。我的哥哥，我的哥哥已经拿点面巾纸。我的哥哥病得非常的严重，他见到我家人的时候，都说话语无伦次。2002年6月27日，他从越南被诱捕回去，有半年的时间，根本没有人知道他在什么地方。我们向美国国会呼吁寻找王敏章，向中国政府写信呼吁，希望他们能够证实王敏章被中国绑架，但是他们不理我们。2003年的12月22日，新华社突然宣布王敏章被逮捕。2003年的2月被宣布无期徒刑，判处无期徒刑。第二审的时候，我的妹妹和我的先生赶到广州，参加了第2次开庭。王敏章被押上来的时候，他这样在主席台上找他的亲人，他看到我的妹妹，我的先生，他用手做出胜利的这个姿态。他那时候仍然是英姿焕发的一个斗士。他被判处无期徒刑之后，我第一次去看他，他还笑着跟我说：“他说玉华，我相信我的理念，我相信我的坚持是会胜利的。”我说是，我也相信。我一共去看了他11次，可是当我第2年年底去看的时候，他已经中风了1次，他的嘴有一点点歪，扶着墙慢慢走过来。我当时就大哭，我说哥你怎么了？他说我中风了，住院了。我一共前后看他11次，后来共产党不让我进去了，所以我已经有4年没看到他。他最厉害的一次中风住院住了很长时间，被急救车拉去，大概住了1个多月，又被拉回来。除了中风以外，他还有严重的静脉曲张，严重的这个静脉炎，静脉炎会形成血栓，如果这个血栓堵塞在心脏，王敏章就会马上死去。他自己做医生，他已经讲到了他死去的可能性。他说，
他说成功不必有我，但是可以坦然面对自己走过的历史。他跌跌撞撞的为他的梦想，为他的奋斗坚持了20年，又坐牢11年。我真的很心痛。他是我们家的长子，我爸爸去世，2006年我爸爸去世，我给胡锦涛写信，我说希望他能够回来给我爸爸奔丧，但是没有答复。2011年11月18日，我90岁的老母亲去世，我又写信，也是没有答复。我不明白他们的心是不是肉长的，他是不是人？他怎么能面对这样的2个老人家去世，都不能让王本章回来奔丧？现在，王本章每次来信都谈到他的静脉炎会随时发作，可能会随时死去。8月15号，就是这个月的8月15号，我的妹妹去看他，他说话语无伦次，我妹妹都很奇怪，说哥哥你怎么了？你怎么会说话这个语无伦次，而且会大骂？我妹妹说你是不是打电话给我说哥哥是不是得了忧郁症了？我说被一个被关了11年牢，单独关押11年，4000天的人来说，不得忧郁症，不得狂躁症是不可能的。刚才跟王主席聊天，他讲不要说关11年，你就关几个月，心里也会留下永久的创伤。现在在王本章关押11年的日子，在今年的6月27日，我们家属决定不再沉默，因为以前我们太软弱，总是希望中国政府能够实行，心里能够焕发着一点点人性的慈悲。可怜王本章，可怜我的哥哥，让他出来保卫就义。可是我们所有的善良的期望，所有的愿望全部都落空了。他已经病入膏肓。今天希望借此机会，能够让大家了解王本章在狱中的情况，能够希望大家伸出援助之手，救救我的哥哥王本章。我希望他死在监狱里面，不要见他活着回来。今天我代表我的姐姐、我的弟弟、我的妹妹，我们是手足情深的5个兄弟姐妹，代表本章的太太丁欣欣、女儿田安、王清源、儿子汉氏、戴氏来发言。我们家属不会再沉默，我们要跟共产党，要跟中国政府斗争到底，抗争到底，直至王本章回到我们的身边。谢谢大家。